胡锡进评论也被删，长安十日背后显中共高层博弈。鸿门宴爆江派人脉，习近平严惩是看点。前国家队队医出书，爆中共体育界不能说的秘密。毛泽东大儿媳刘思琪去世，与毛新宇的母亲是姐妹。青海地震前一秒闪神秘强光，犹如导弹击中，震撼画面流出。中国独立记者江雪1月3日透过微信公众号发表记录西安封城的文章《长安十日》，引发外界关注并热烈转传。7日下午4时，该文一度遭到微信删除。前《环球时报》总编辑胡锡进支持江雪发表文章的评论也被删除。值得关注的是，文章在3小时后又复活。截至发稿前，大陆网络疑似再次全网封杀该文。西安因疫情严峻而于2021年12月23日封城，由于管理混乱，问题频现，江雪写下了西安封城10天的见闻。他直言，那些为这座城市按下暂停键的人，那些手握权力的人，又可曾想到他们将怎样影响居住在这城市的1300万人的命运？如果这不是比天还大的事情，那还有什么事呢？江雪还说，每个人都要想一想官方常说的我们要不惜一切代价这类话中，自己是这句话里的我们，还是必须被付出的代价。胡锡进也发表评论，主张无论大家喜不喜欢，都应该允许长安时这样的表达。我认为这是我们社会对待批评应有的开放和包容。但胡锡进的这番言论也于8日下午在他的官方微博、微信公众号消失。资深时事评论员江峰分析，这样的贴文被留下和被删除，显然已经不是普通网警，甚至不是一般的网络审查主管能左右的动作了，这是最高层的一轮操作。仅仅从胡锡进的介入放风就知道了，胡锡进什么时候为普通的网友发过声，他都是奉旨雕盘的。其实江雪作为资深调查记者，他清楚胡锡进的这个表态意味着什么，中央一些人在利用长安十日在给对手难堪，那么政治对手的反扑也在情理之中。所以文章被反复贴上和删除，3个小时死而复生，从西安到北京，从文坛到政坛，后面的博弈有多么激烈是可想而知的。香港人大代表、前海管理局香港事务联络官洪卫民日前举办生日宴，导致一人确诊，百人隔离检疫。前苹果日报记者陈玉明在其脸书公布了部分出席宴会的宾客名单，其中涵盖多位香港政商界要员。时事评论员桑普分析，今次鸿门宴意外把江派在港的人脉曝光，预计习近平一定会处理这些人，好戏在后头。桑普表示，一看就知道洪卫民是地下党员，而且是深耕在香港商界内的地下党员，否则无法做到目前职务。桑普指，香港有一批地下党，还有一批太子党，这些地下党、太子党又与香港商界聚会勾结，就如令计划的西山会一样。他说，这令习近平很忌惮，搞这些小圈子、小团伙，习近平会认为是在搞秘密组织，超出他的控制。而香港地下党更是江泽民、曾庆红年代的前朝余孽，他们与反西太子党形成一股势力。桑普认为，鸿门宴令这些人曝光，从名单上可见，人脉网络还遍及香港海关、入境处、警务处等政府部门。桑普表示，也留意到香港地下党密集的组织，如工联会在出事后帮涉事高官说好话。他说，现在要看林郑月娥和习近平会不会严惩这些人，会不会大刀阔斧地借疫情将习近平在香港的政敌斩草除根。桑普强调，目前涉及鸿门宴的就是一般江曾太子党地下党和依附江曾势力的香港商界权贵，名单曝光，脉络已经清晰，鸿卫民道歉也无法解决问题。桑普表示，香港建制派很大一部分是江曾势力，习近平要震慑他们。他认为，目前要观察习近平会否指示林郑月娥，而林郑月娥又会否遵命对付这些人。
现在是否已经时机成熟，可以收网还未知，但一定要找头面人物来出气。因此事件的本质不在于疫情，而在于权斗。这些团团伙伙，习近平看到一定处理，而且会猛烈处理，好戏在后头。薛英贤是前中国国家体育运动队队医，他的儿子杨伟东将他的工作日志整理成书《中国毒品》，揭露了中国运动员被强制服用兴奋剂的内幕与细节。在北京冬奥会召开前，该书即将出版。杨伟东目前旅居德国，他出书的目的就是提醒国际社会，中共违背公开、公平、公正等奥林匹克精神，自1978年后一直在私下里有组织、有预谋地使用禁药。杨伟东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回顾说，从一开始乒乓球队、举重队、田径队和游泳队先服用禁药，到后来全面铺开，中共需要金牌去欺骗国人。对运动员来说，虽然代价是自己的健康，但他们是没有权利拒绝的。杨伟东说，1982年的《体育科学》杂志上刊登了当时的队医罗维斯的两篇文章，主题就是谈运动员吃硫酸亚铁。一个普通人一天对铁元素的摄入量是10到15微克，但那些运动员每天大剂量服用铁片，摄入量是600至800微克，吃了以后身体消化不了，这些铁元素就沉积在体内，很多年后才会出现问题。薛英贤在工作日志中记载了运动员身上出现的种种副作用，包括莫名其妙的头痛、全身疼痛，以及一些本来不会出现的运动伤害。1987年11月的体操杂志上，薛英贤以体操队医务组全体医生的名义发了一篇文章，叫《体操运动员跟腱断裂的病因分析》，其中讲述了国家体操队运动员李东华，他在连续服用激素一个月后出现了问题。他在做一个后空翻落地时，两只脚的跟腱断裂了，这就是吃兴奋剂的一个副作用，效果就是血管壁会变得很脆弱，稍有外力的碰撞就会跑了，跟腱就断裂了。薛英贤在2012年首次表示反对使用兴奋剂之后，与儿子一起逃离中国，因为他觉得他生活在北京的家已经不再安全，最终于2017年辗转出走德国。根据中央社引述消息报道说，1月7日凌晨1时47分，毛泽东的长媳刘思琪在北京去世，终年92岁。刘思琪与毛泽东长子毛岸英结婚一年后，毛岸英就赴朝鲜战场，两人的婚姻关系仅约一年时间。公开资料显示，刘思琪于1930年3月2日出生于湖北，1949年10月15日他与毛岸英结婚。朝鲜战争爆发后，1950年10月19日毛岸英赴朝鲜半岛担任司令部俄语翻译兼机要秘书，但于1950年11月25日死于联合国军轰炸，时年28岁。消息称，刘思琪于1962年与中国空军学院教师杨茂之再婚，婚后育有二子二女。刘思琪后来改名刘松林，被分配到军科院工作，直至退休。刘思琪与毛岸青的妻子邵华是同母异父姐妹。刘思琪的母亲张文秋于1927年2月与毛泽东、杨开慧相识，据传他与毛泽东虽以所谓的革命战友相称，但关系不一般。张文秋跟周恩来的关系也非同寻常。中共建政后，张文秋眼看进中南海无望，就把两个女儿当作政治筹码与毛家联姻。刘思琪在毛岸英去世后一直称呼毛泽东为父亲，毛泽东在家书中也常称刘思琪为思琪儿女儿。在1961年6月13日的一封信中，毛泽东告诉刘思琪，你为何老劝不听呢？下决心结婚吧，是时候了。五心不定，输得干干净净，高不成低不就，是你们这类女孩子的通病，是不是呢？文革初期，江青下令抓刘思琪夫妇进监狱，毛泽东闻讯大怒，呵斥江青立刻放人。至于刘思琪另一个女儿邵华，则与毛泽东次子毛岸青结婚。
邵华是中共少将毛新宇的生母。邵华2008年6月在北京逝世，终年69岁。根据中国地震台网正式测定，青海海北州门源县1月8日凌晨1点45分发生规模 6.9 的强震，震源深度10公里，震央距离门源县54公里，距西宁市136公里，之后陆续出现余震，当地许多民众深夜被震醒，吓得夺门而出，在空旷地上聚集。有监控器拍下在地震前一秒出现了极其罕见的神秘白光，只见地平线绽放出耀眼强光，照亮了半片漆黑的天空，接着光芒消失，随后开始剧烈晃动。报道称，这次青海地震有感范围波及到陕西、内蒙古、新疆等地，其中青海、甘肃、宁夏等地震感强烈，官方微博也收到数百人反映，地震甚至强到让人无法站立。有一段据传是当地居民拍下的影片掀起讨论，在地震前一刻，地平线出现了耀眼强光，瞬间照亮半片天空，乍看仿佛被导弹击中似的，而光芒消失后就迎来了天摇地动。根据了解，地震光又称为地光，是在地震发生时受震动波及的区域上空所出现的光。据悉1976年的唐山大地震在发生前也有蓝光闪过，之后更被拍成名为《蓝光闪过之后》的影片。神秘白光画面曝光后引发网友热烈讨论，但地震专家陈慧中告诉中国地震台网，第一段影片确实很像地震光，但结合了另外两段不同角度的影片，却觉得更像是灯光闪动，还有一个是光点呈现弧状冲上天空，他怀疑是远处发生爆炸，推测并非是所谓的地震光现象。